那个哈呵啊哈哈甲很甲牛甲哈甲好的甲啦，好的甲。昨天那个风很大，就这个一直敲。一直这样，就这样，大的，就是打这个。我看他洗手台这边都还蛮多桂花。对呀，不会臭。不会臭。我们昨天还特地闻了一下。一直说会降温，好像是明天。煎到有点恰恰。里面还没有，里面还是冷的。看起来不错。我刚有吃，那个边边角的那种啊。一定要的，蜂蜜要。去尿尿了。好啊，蜂蜜要很多。这份给你。够了。够了，我看一下那个放的。那有软吗？不是就是土心，然后泡那个蛋跟牛奶，对，然后再煎一煎啊。对，前一天就可以煮开。
妈咪好认真。太无聊了、看一看我就想眯一下了。你看，然后就这样。睡在他脚边。对不起。没有啊。他说他做噩梦。有，我好像听到。你做什么噩梦啊？对来杀我。来杀我了。你玩枪战太真实了，一直在噗。不要拿那个来用。这样子。会吗？一般你要不要来玩什么？章鱼沙？好啊。等会我去挂机的字。啊。好香哦。那一只给你，这两个还没发。怎么小心。用的？就转啊，这样子。哦，从这边转了。对。哎，你真厉害。哦，来帮你们拍照。这其他都会粘住哎，怎么办？爸爸，你还在拍啊？对啊。这个要感觉哪一个火比较强啊？这个来交换。这样比较快，好不好？可以呀、这个还爱心是画给谁？画给我吗？我自己。对，画给你的。我用这个没洗过手的手。没洗过。有啊，有洗手啊。这一个的料最多。好胖哦。倒一杯绿茶给他。好哥。嗯。他们还在跳舞哎。好吃。谁去跳舞了？他们在跳舞啊，哎所以他都拼起来了。你看。就是。帮我举一点这样。好。不要，还不要。你们吃。对。哇塞，一口一个。长大了。以前很小的时候嘴巴那么小。我让他旁边。对。有。我去检查。我不要了。不要。吃很多颗了。你帮我做一下。哦，太烫了。错误行为，入职。好烫啊！那你干嘛？等一下我们来看 F。看会恐怖。你直接等重播看就可以。
的片头哎。对。稳定的车辆，先不止车手的话，目前是落在迈拉伦哦。但是我的看法是，今年跟去年会一样，最终取决于走在最前面。当然，两辆哈斯车队的话呢，今年的一个表现呢，毕竟一开始的时候，就看到这个Oliver Bellman 啊是撞了一下，所以。如果去年有特别每一场都有跟到的真正的有，应该就不太会特别意外哦，哎，都结晶化了啦，水是不是不够多啊？真觉得。所以我们今年又是失败了。失败。这么难啊！这对我们来说是最难的料理了，糖葫芦。烫烫，呼噜呼噜，烫烫烫，呼噜。还有一个杯子。对呀。还有一个。没有。那你要梅子吗？不要。不用梅子。1/3杯。一半啦。这么多啊？你要干嘛？没有啊。干杯！干杯！我不要跟妈妈干杯，一个酒鬼。好。都变斗鸡眼。对。高丽菜应该也都。我知道了啦，这有点就是大老二的顺子，对不对？对，顺子啊，对不对？3、4、5、6、7啊，或3、3、3啊，对不对？喝大！我没有玩。哇塞！
觉得我昨天好像要睡到洞里面去。你在哪里？最边边的。蛋2颗啦。大胃王。也黑名单。很好喝哎，一把。那我们吃什么包子？啊？你想吃它的板条，客家板条。